我就拍，上厕所也拍，洗澡也拍，什么都拍嘛，我就帮你一直拍，对，拍到底，要不要拍到这台手机爆炸为止？没有这样。小梁哥，你的婚姻生活还好吗？他觉得压力很大，其实很美满哦，好不好？我感觉不到哎。Me too。什么？哎，你说这种每天早上不是每天要出门，这个我们家也是啊，一样啊。就是说，因为一出门哈，因为他就会很急。你们也是两个一起出门吗？对，比如说有时候一起出门嘛，那他就想说，哎，因为他比如几点几点有约客人嘛，啊，那他就要出门。那其实他自己已经都弄到，比如说最后半个小时或二十分钟了。然后呢，因为我出门我会这样，就说，哎，看那个水电瓦斯都关好了没有啊，哈，或者是说，垃圾要不要倒的啊，哈，那分类的要不要拿去丢一丢啊？他有的时候很急，他就这样就走出门喽，出门了以后，他就一直回来拿，一下回来拿包包，一下回来拿手机，一下说，哎，那个熨斗的插头有没有拔，叫我去看一下，就这样。然后他就是会想要义无反顾的，就是整个人就是走出这个门就对了。是整件事情听下来，就是他比你忙很多。不是，我只是想说，因为夏天嘛，你说那个垃圾一天没有到，回来晚上那个味道多重，受不了。我想说白天，如果你知道他这么的小迷糊，你为什么不帮他拿好手机，有帮他顾好东西呢？我正在跟在后面，像个使用人一样，就是说到就是说，那看那个水电有没有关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那诶，该收的收一收啊，再看家里诶都弄好，巡一遍，我才会出门的那一种。那你有跟他沟通过这样的情况吗？他就说，那我可以早一点起来巡，嘿。我也觉得。对啊，因为这听起来就是你的工作啊。沟通成功啦。对，那我在想说，那我干脆接管理员的早班好不好？也是可以。我早班就接了他的班，我就开始巡这栋大楼，好不好？就真的比你忙很多啊！你的，而且这是你的兴趣啊！并且我跟你讲，他老婆一个星期要上班七天，你要上班一天呢。对啊，是这个问题。有的时候也是要一起出门嘛，一起出门就或者会造成你很紧张的压力。我知道，我们后来处理的方式就是，我们会先起床的时候就会说，哎，那你今天几点有事？你几点有会？先讲好，然后我们就约好说今天几点要出门。因为我很怕那种很匆忙时间，因为男生有时候很快，女生很多小细节要带。耳环、戴项链，然后包包里面要拿充电电池，反正很多事情、很多步骤。然后男生都超突然的，就是起来洗脸、刷牙，然后弄一弄，然后突然站起来说我要出门了。他说我好了，对我好了。然后就女生就会很慌张，所以后来我们就约好说，比如说今天11点出门，那我们可能9点起来，我就会慢慢安排那两个小时可以做什么事。哦，对，就是这是我的解决方法。对，提前先早一点起来接管理员的班，九点起来就对了啦。巡这栋大楼嘛。够了。那是，我有发现，其实很多台湾女生，她们很喜欢男生听她们的话，她们就是一定要你让她们。我刚来的时候，中文还没那么好的时候，我跟我女朋友吵架，然后吵一吵，她就说你要让我，我就听不懂她的意思。后来我才听懂，你要让我是要给她一个台阶下这样。但是我很不习惯这种习惯，就是男生一定要让女生的一个文化，我觉得还是很不习惯这样。请问七位型男们，你们有在现实生活中有被你的女友要求过你一定要让我吗？有的话请举圈，没有的话请举叉。有的话，赵哥你有碰过？怎么可能？怎么会让他？来，你说我让他？当然没有啊，当然是女生说你一定要让我什么什么，当然我们不会让的。你没有让。要看赵哥这样，把赵哥的牌拿来，出了一些红。卡到盘了，看不到吗？因为，还是要看什么事。比如说，类似孟多讲那种拉一下的事话，就会那个就会让一下。其他事情不可能，我告诉你。大丈夫要能屈能伸呢。就那个是会让。你都没有听到过一句说，哎，你都大我那么多岁，你都几岁的？我最恨就这种话。为什么？这种啊，你真的就大我们那么多岁，你为什么不能让你？你多活这么多年。我如果让你，那就表示成全你们的幼稚嘛。女生讲说你让我，那时候就已经是撒娇，就已经没事，就说好吗？那你让我吗？然后你还要在那边坚持说张松林去日本连红灯都没再让的就要过了。他不让红灯，对他
又让我，就是在女生有时候真的不是字面上意思，她就已经给你释放出一个善意。所以你现在小米的意思是说，当我说出你就让我嘛，是我们在求饶的意思。对，已经在求饶了。哎，这个的话可以，这个的话可以，就是态度问题了，就是对，有些女生说我吗？你让我啊，会这样子。对，但这个 OK， 但是有些女生就是说，真怎样？让我会死哦，怎样？哦，这个就态度，态度，这个就是刚刚小米说的，恼羞成怒啦。就因为你都不让，他最后就会落话。如果一直都不让，对，就如果前面要说，那你让我嘛？我为什么要让你？那你让我为什么？哎，让一下会死，对，大概是。我常常这样，常常大概就是这样发生。那会不会其实有时候是生活化？表面上好，我让你啊，可是心里面还在记恨。有啊，谁不是这样？当然会啊，因为其实女生会说错呀，那你让，那你就让让我嘛。虽然在撒娇，可是不见得她一定是同意你们是对的、啊。对，只是她不想要再让那个气氛那么僵，不要再僵持下去，所以她会主动释出善意。然后就是男生就会说，那你为什么不说你错了？你说你错了，就是对啊，就是好幼稚，好像得了便宜还卖乖、啊。男生如果错的时候，他也不会对着我们说对我错啦，对啊，承认呐、啊，是啊，不是啊，通常是你们比较难伺候，你知不知道？嘿嘿。你们女生都比较难伺候，错了又不承认，要故意这边。那你买莱文气死，你也没承认你错啊？因为老子花的钱去买的啊，我怎么会有错？啊，他就不爱吃、啊，逼他吃他不喜欢吃的东西啊。那就不要跟我讲说想要吃气死啊！赵哥，你一直在乱讲，你看马丁的头发，好可怕哦！因为那个对着我的脸哦，可是我吓死我了，我真的很无法接受，就是那种吃饭真的嘴巴张大，然后吃饭又会有声音，对，吃会讲是不行的，那个真的我会。人到最后，我会忽然间裂口，会爆炸，会突然真的会太吵了。可是因为我觉得这个事情，不管你要怎么用怎么样的言语沟通，好像都会伤到另外一半的心。就不管你怎么沟通，就说哎，宝贝，你吃饭声音稍微有点大声。那我请问一下，像我们吃那种日式的那种拉面，一定叫拉面只有拉面，没有你漱完了之后，真讨厌。你可以吃不能嘛？对，我有这个方式哦，就是因为我之前女朋友就是在韩国的，她吃饭都一样。这是韩国人的习惯。没有这个一个好方式，一个好方式就是有时候沟通的时候，哎，宝贝啊，我其实啊，她刚好问我说，哎。不喜欢哪一种的女生，或许就是不喜欢哪一种的。我说啊，其实还好，但是我一个受不了是，我不会指她。我说喂，有些女生吃饭的时候，这个声音真的很受不了，很难听，你知道吗？我还好你不会，就是用这个方式，比较远的方式，就是教训她，但是还是后面一样。对啊，他因为后来发现，因为你讲了一句还好你不会，所以他可能是下意识的反应，他觉得你没有发现呢、啊。你刚刚直接讲也不行，温柔的讲的也不行，所以我刚刚就讲了这个事情很难沟通，所以最后我就变成，反正你能够自己解决吃饭，你就自己解决，因为我听到那个声音，这样子就变成夫妻没有办法一起吃饭。但是我就觉得很多事情，所以才变成这样嘛，你才能满意了吗？对，很多事情你没办法好好沟，就是你怎么沟通都不行。你看主持人怎么这样子啊？你跟你很会沟通吗？